有缘的朋友，这些神仙或许就像普通人一样，失去了往昔的记忆，在浑然不觉中完成了他们的天命。根据某些古老的文献记载，有些人可能是神仙转世，但他们自己并不知道这一点，对于自己身上出现的异常现象感到迷惑不解。有高僧指出，真正神仙转世的人通常会有一些共同的特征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智慧人生，记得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新视频，与我们一起同修福慧。在中国传统文化中，神仙转世是一个引人深思的概念。这一现象的核心在于，神仙在转世时会与凡人一样失去记忆，目标是完成天命。许多人可能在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正是神仙转世的存在者。这些人往往具有与众不同的特质和命运，成为世间的灵魂引导者。神仙转世的现象不仅在古代神话中频频出现，更是现代社会中一些人的真实经历。我们常常看到一些人身上似乎隐含着更深层次的使命，他们的存在不仅仅是为了生活，而是承载着某种历史和责任。这种责任感让他们在面对生活中的种种困难时显得格外坚定。在历史的长河中，神仙转世的故事不断被传颂。从《西游记》中的唐僧到《红楼梦》中的贾宝玉，这些角色都在某种程度上体现了转世的主题。他们经历了人生的磨难，却始终坚守内心的信念，最终完成了自我救赎。这种故事不仅富有戏剧性，更传达了深刻的哲理。无论人生多么曲折，心中的那份使命始终会引领我们前行。而在现代社会，随着人们对灵性和自我认识的关注加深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探讨自己可能的转世经历。心理学家和灵性导师们指出，有些人可能在某些时刻会感受到与众不同的经历，强烈的直觉或超乎寻常的才华，似乎是潜藏的神性在悄然觉醒。这些体验引发了人们对自身命运的思考，促使他们追寻内心的声音，探索生命的真谛。因此，神仙转世不仅是古老传说中的神秘现象，更是一种深植于人类内心的探索欲望和对命运的追问。通过这一视角，我们能更好地理解个体在命运中所扮演的角色，以及如何在纷繁复杂的现实中找到属于自己的生命意义。这样的思考不仅丰富了我们的精神世界，也让我们在生活的旅途中更加从容和坚定。神仙转世的特征在于其深刻的灵性和使命感。首先，转世者通常具有超凡的直觉和智慧。这种直觉不仅体现在他们对周遭事物的敏锐洞察，更体现在对人际关系的深刻理解。许多人在面对问题时，能够迅速抓住核心，给予他人启发和帮助。这种能力让他们成为身边人的精神支柱，甚至引领他人走出困境。其次，转世者往往承载着特定的历史使命或责任。他们的生活似乎不是简单的日常，而是一场灵性之旅，充满了挑战和考验。
这种使命感驱动着他们去探索人生的意义，往往使他们愿意投入到社会公益、慈善事业或精神修行中。通过这些行动，他们不仅在实现自我价值，也在推动社会的进步和改变。转世者在世间的存在，仿佛是为了提醒人们关注内心，关注他人。再者，神仙转世者通常具有深厚的感情和同情心，他们对他人的痛苦敏感，能够真切地感受到他人的感受。这种共情能力使他们在面对他人的困境时，愿意伸出援手，给予支持。他们常常以无私的爱心来回馈社会，成为他人心灵的治愈者。这种强烈的情感不仅让他们与他人建立深厚的连接，也让他们的生命更加丰富和有意义。另外，神仙转世者往往具有一些与生俱来的才华和天赋，这些才能可能在他们的生活中以不同的形式显现。有些人可能在艺术、音乐、写作等领域展现出超凡的创造力，而另一些人则可能在科学、哲学或灵性探索方面有着突出的成就。这些才华往往是他们前世积累的智慧和经验的延续，让他们在现实中有能力为他人带来灵感和启迪。此外，神仙转世者在经历各种人生波折后，通常会展现出极强的韧性与坚韧不拔的精神。无论遭遇多大的困境，他们总能从中汲取力量，继续前行。他们深知人生的苦难是成长的一部分，因此在逆境中，他们能保持积极的态度，并引导他人看到希望。神仙转世的特征不仅体现在超凡的能力和责任感上，更体现在他们对生命的热爱与对他人的关怀。这些特征使得转世者在这个纷繁复杂的世界中，仿佛是一盏明灯，引领着他人探索生命的真谛。正是这种独特的存在，让他们在生活的旅途中绽放出无与伦比的光辉。神仙下凡的类型多种多样，涵盖了不同的背景和目的，使得这个现象在文化和宗教中显得尤为丰富和复杂。首先，一类是救赎型神仙，他们的主要目的是为世间带来救赎与解脱。这些神仙通常在面临重大危机、灾难或社会动荡时降临人间，他们以自身的力量和智慧帮助人们摆脱困境。这样的神仙不仅关注个体的痛苦，也对社会的整体福祉有着深刻的责任感。他们通过传递启示、施行法力，或是引导人们走向正道，来实现自己的使命。另一类是启示型神仙，这些神仙常常降临以传播智慧和知识，他们往往会在特定的历史节点，向人类传授重要的哲学思想、科学理论或道德准则。这些神仙充满了智慧，像是历史的引导者，他们通过与人类的互动，推动文明的进步与发展。他们的教导不仅限于口头，更可能通过书籍、艺术作品等形式传承下来，影响后世的思想和文化。例如，某些宗教的先知或哲学家
便可视作这一类型的神仙，他们的降临改变了人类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念。还有一类是守护型神仙，他们的角色更像是人类的守护者或保护者。这类神仙往往与特定的地方、族群或家庭相连，负责守护他们的安全与繁荣。在许多文化中，这些守护神被视为地方的守护者，能够影响自然环境与社会和谐。他们通过保佑和庇护，维护着人们的安宁与幸福。无论是在民间信仰中，还是在宗教体系里，守护型神仙的存在使人们感到安全，增强了群体的凝聚力。此外，还有一种被称为变革型神仙，他们的降临通常标志着一种变革的开始。这类神仙常常出现在社会变迁、历史转折的时刻，以自身的行动或启示推动改革和进步。变革型神仙的使命不仅限于改善某一方面的问题，他们还可能引导人类重新审视自身的信仰、价值观，促使人们探索新的生活方式和社会结构。在许多文化的传说中，这些神仙通过示范新的理念，激发人们对未来的期待与勇气。最后，还有一些启蒙型神仙，他们的出现往往与特定的技能或才华相关。这些神仙通过赋予人类特殊的能力或天赋，来推动文化和艺术的发展。他们可能会影响音乐、绘画、文学等领域，让人类的创造力得到充分展现。这类神仙不仅是艺术的缔造者，更是灵感的源泉，激励着无数人追求梦想，追求卓越。在神仙下凡的多种类型中，各自的特点与使命相辅相成，共同构成了一个丰富的神话与信仰体系。这些神仙的降临，不仅给人类带来了希望和指引，更深深地影响了人们的生活与信念。正因如此，神仙下凡的故事在不同文化中得以代代相传，成为人类智慧与情感的象征。在神仙下凡的故事中，命中注定的劫难往往成为关键的转折点，带来了挑战和考验，也为神仙的使命增添了复杂性。这些劫难既是对人类意志的考验，也是对神仙智慧和力量的挑战。每一场劫难都不仅仅是对生存的威胁，更是人性、道德和信仰的深刻反思。首先，这些劫难常常以自然灾害的形式出现，比如洪水、干旱、地震等。它们无情地摧毁了人们的家园，带来了无尽的痛苦和绝望。在这个时候，神仙的下凡便显得尤为重要。他们不仅要带来希望，更要提供解决问题的方法。许多传说中，神仙通过神奇的法力来平息灾难，帮助人们恢复生机。这种情况下，劫难不仅考验了人们的团结与信念，也激发了神仙的慈悲与勇气。他们通过自身的努力，引导人类战胜自然的威胁，重新找到生活的方向。其次，命中注定的劫难也可能源于人类自身的冲突与斗争，诸如权力的争夺、民族间的纷争，
或是社会的不公等，都是劫难的具体表现。这些劫难往往让人们面临道德的选择，揭示出人性的光辉与阴暗。在这种背景下，神仙下凡的意义更加深远。他们不仅要解决冲突，更要促使人们反思自己的行为，重新审视正义与善恶。通过神仙的引导，人类在经历劫难后，往往能够成长，得到新的领悟，建立更加和谐的社会关系。此外，劫难的出现还常常伴随着个人命运的扭转。某些角色在面临劫难时，展现出了非凡的勇气与智慧，成为了故事的英雄。这些人物不仅代表着普通人的奋斗与坚持，也反映出人类在逆境中所展现出的韧性与希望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神仙的存在不仅是个体命运的推动者，也是人类追求理想与美好的象征。通过与神仙的互动，这些角色往往能够找到改变命运的机会，实现自我救赎，进而影响周围的人和事。同时，这些劫难也使得神仙的形象更加立体。面对巨大的挑战，神仙不再是高高在上的存在，他们也会感受到痛苦与挣扎。正是因为这些劫难，神仙在与人类的互动中，逐渐展现出真实的情感与脆弱的一面。人们对神仙的敬仰与信赖，因而变得更加深厚。神仙的坚守与奉献，不仅在劫难中激励着人类，也为人类传递了关于爱与信念的重要信息。最后，这些命中注定的劫难也体现出一种因果法则，影响着故事的发展和人物的命运。无论是善行的积累，还是恶行的报应，劫难的发生总是与角色的选择息息相关。这种因果关系在神仙的干预下得到了进一步的深化与阐释，使得人们在面对未来时能够更加明白自身行为的影响。每一次的劫难都是一次人生的考验，每一次的转折都是一次命运的重塑。命中注定的劫难不仅是神仙下凡故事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更是对人类命运、道德选择和信仰的深刻反思。通过这些劫难，神仙与人类之间的关系得以深化，故事的情感也愈加厚重。正是因为有了劫难的洗礼，神仙的使命与人类的奋斗得以交融，谱写出了一曲曲关于希望与重生的动人篇章。在神仙下凡的故事中，修行与命运之间的关系深刻而复杂。修行不仅是神仙为了升华自身、实现使命而进行的过程，更是人类面对命运时所需的重要素养。修行的深浅、方向和态度，直接影响着一个人如何在命运的波澜中找到自我，实现价值。首先，修行是内心的探索与提升。在神仙的世界中，修行意味着追求更高层次的智慧与力量。通过不断的反思与实践，神仙能够领悟宇宙的法则与人类的情感。这种领悟不仅帮助他们在面临挑战时保持清醒与坚定，也使他们能够更有效地帮助他人解决问题。对于人类而言，
修行同样重要。无论是通过学习、实践还是内心的反思，修行能够使人们更加理解自己，找到内心的平静与力量。当命运的波涛汹涌而来时，经过修行的人能以更从容的态度面对困难，从而做出更明智的选择。其次，修行与命运的关系在于因果法则。每一个选择与行动都会在未来的某个时刻以某种形式回馈给个人。这种因果关系的存在，使得修行不仅是为了个人的成长，更是为了承担起对社会和他人的责任。在许多故事中，神仙在修行过程中积累的善行和智慧，常常在后续的劫难中显现出巨大的价值。这表明，修行不仅关乎个人的命运，也深刻影响着整个社会的和谐与发展。再者，修行还涉及到人与命运的抗争。命运的不可预知常常令许多人感到无奈与绝望，但修行则为人类提供了一种改变命运的可能性。通过不断的努力和自我提升，人们能够塑造自己的未来。在许多故事中，主角经历重重磨难，但通过修行与成长，最终逆转命运，迎来光明的结局。这种转折不仅体现了修行的重要性，也强调了个人意志的力量。在神仙的引导下，主角们明白了修行的真正意义，并不是逃避命运，而是在命运面前坚韧不拔，不断追求更高的理想。此外，修行过程中的挫折与失败也构成了命运的一部分。这些经历虽然痛苦，却是不可或缺的成长阶段。神仙在转世过程中经历了诸多考验，只有在不断的失败中吸取教训，才能逐渐接近自己的目标。人类亦是如此。修行中的每一次失败，都是一次对自我的重新认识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人们不仅学会了谦卑与坚韧，更培养了对命运的尊重与理解。通过接受失败并从中学习，个人的命运也逐渐得以改善与提升。最后，修行与命运的关系不仅局限于个体，还涉及到人与自然、人与社会的和谐。修行的本质是对生命的尊重与理解，只有在这一基础上，才能真正的与命运和解。神仙下凡后，帮助人类修行，传授智慧，旨在促进人与自然、人与社会的平衡与和谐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个人的命运不仅仅是孤立的，而是与整个世界相互交织。人们通过修行，不仅能改善自己的命运，更能为他人带来福祉，共同创造一个更美好的未来。修行与命运之间的关系复杂而深刻，它不仅关乎个人的成长与选择，更是影响整个社会的道德与和谐。通过修行，神仙与人类在命运的交响乐中相互交织，谱写出关于成长、责任与希望的动人乐章。正是这种修行的精神，让每一个角色在面对命运的挑战时，始终能够找到自我，实现内心的追求与使命。在神仙下凡的故事中，
修行与命运的深刻联系不仅赋予了角色们丰富的内涵，也启发了我们对生命的思考。每个转世的神仙不仅承载着自己前世的智慧与经验，更带着对人类命运的责任与使命。他们在艰难的修行中，将每一次挑战视为成长的契机，体现了超越个体命运的伟大精神。这种精神不仅是神仙的特质，也是每一个人都能学习和实践的。通过修行，角色们不断探索自我，挑战命运的限制，最终实现了心灵的升华与成长。正是这种不懈的追求，让他们在面对命运的波折时，始终能够保持坚定与勇气。修行不仅是对自我的完善，更是对社会和他人责任感的体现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人与自然、人与社会的和谐关系也得到了进一步的加强。通过共同的努力，个体的命运得以与更广阔的世界相连接，从而形成了一个充满希望与可能性的未来。这些故事的传递不仅让我们看到了神仙的智慧与力量，更让我们意识到，修行与命运的关系并非是简单的因果关系，而是一种相互交织、相辅相成的动态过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每个人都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。通过理解与实践修行的意义，我们可以在面对生活的挑战时，以更宽广的视野与更坚定的信念去迎接未来。最终，神仙下凡的故事不仅是奇幻的传说，更是我们内心深处对命运与修行的思考。它提醒我们，无论面对怎样的命运，我们都能通过自己的努力与修行，去追寻内心的光明与希望。每一次的转世与经历都是成长的机会，每一个选择与行动都在为我们的命运书写新的篇章。正如那些神仙一般，让我们在生活的旅途中怀抱梦想，勇敢前行，不断修行，去创造属于自己的精彩人生。感谢你看到最后，回复一句三阳开泰，祝愿你阳气永驻，与光明相伴。如果今天的分享对你有所帮助，请按个赞给我响应。还没有订阅频道的，请点击屏幕右侧的订阅按钮与我建立连接，随喜转发，功德无量。